是一个视频记录哈，它这个是洗烘一体的这个洗衣机，越高级的东西故障率越高。以前的洗衣机其实都不用拆的，但是我们叫这个质保的没时间，干脆就自己拆起来修一下。下面的水泵坏了，但是它这个面板呢搞得太严丝合缝了，现在我要把它拆开来，我已经拆起来了，我做个视频记录。以后如果再坏了，我就知道怎么再拆了。好了，我没有打算把这个电路板彻底的给它断开，因为我知道好像有人把这个断开以后呢，就接上去有接触不良的问题，我就拿了个绳子把它吊着，拿这个大力夹吊着。它这个后面这插头其实脱工减料挺厉害的哈，就很脆的那种。然后我要把这个盖板弄起来，我把里面的分道也清一下，然后再换下面的水泵。OK， 要把这个水泵拆掉，这就是里面。好了，这个问题其实很简单，已经找出来了。看这个，它这个阻拦碗，它下面是没有那种很密的阻拦碗。那这个洗衣机它力气太大了，它可以把衣服的纤维洗得很碎。然后这个水下来以后呢，这种小纤维就跑到这个方向去了，这个方向就是这个电机抽水泵出去，然后呢，里面的纤维你看就搞得我半天就卡在这里了。其实这个是就清一下，应该这个电机还是能用的。那我就把它到时候把它拆开，给它清一下啊，有东西卡在里面了，看到没有？回头清干净就做备用就行了。